自后2026年6月初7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智慧的源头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《列王纪上卷》第3章第1节到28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《列王纪上卷》第3章。所罗门甲埃及王法老结亲，娶法老的查某囝做某。伫伊家己的宫殿、上主的圣殿，甲耶路撒冷四围的城墙，还未起好以前，伊互法老的查某囝住伫大卫城。当时还未为着上主的名起圣殿，所以人民还伫山头段献祭。所罗门听上主遵行伊的老爸大卫的命令，毋过还伫山头段献祭烧香。所罗门王去基遍献祭，因为遐有上大的山头段，伊伫坛顶献1000只精生做烧鸭祭。伫基遍有一暝，上主伫眠梦中对所罗门显现，上帝讲：“你爱我赐你甚物，通对我求？”所罗门应讲：“你歹是大恩互你的仆人，我的老爸大卫，因为伊用诚实、公义、正直的心伫你的面前生活。你阁赏赐伊不变的疼，就是赏赐伊一个囝坐伊的位，拄亲像今仔日安尼。上主，我的上帝，答你互你的仆人续接我的老爸大卫做王。毋过我还少年，毋知着安怎伫你国家，你的仆人住伫你所竞选的子民中间，这人民多到袂算得，嘛算袂了。所以求你赐你的仆人明辨的心，通判断是非，治理你的子民。若毋是安尼，啥人会当治理你遮济的人民？主真欢喜，所罗门安尼求。上帝对伊讲：“你既然安尼求，无为家己求长岁寿，无求好业，嘛无求消灭你对得的性命，只求明辨的心，会晓分别是非，公正治理。呾我照你所求的，互你。我赏赐你聪明智慧的心。伫你以前，无人亲像你；伫你以后，嘛无人会亲像你。你无求的，我嘛要互你，就是富足、尊荣，互你伫世间的日子，无一个王会当甲你比。你若行我的道路，遵守我的规例甲诫命，学你的老爸大卫的所做，我就要互你长岁寿。”所罗门困醒，知是上主伫眠梦中对伊讲话，就去耶路撒冷，徛伫上主的约柜前，献烧鸭祭甲平安祭，搁办宴席请伊的人臣。有一日，2个妓女来王遐，徛伫王的面前。一个妇人人讲：“我的主啊，我甲即个妇人人住共间厝，我生囝的时，伊嘛伫厝内。我生了第3日，即个妇人人嘛生囝，阮2人以外，无别人甲阮做伙住。暝时，即个妇人人伫困的时，甲伊的囝缀死。伊半暝起来，趁你的女婢伫困，对我身边甲我的后生抱去下伫伊的胸前，将伊死去的后生下伫我的胸前。天光，我起来要互我的后生食奶，无拍算囡仔已经死。我详细看，发现毋是我生的囝。另外迄个妇人人讲：“毋是，我的是我的囝死的，才是你的。”第一个妇人人讲：“无，死的是你的囝，活的是我的。”因伫王的面前安尼相争。王讲：“
这个负责人讲，我的囝是我的，4个是你的。迄个负责人讲，无，4个囝是你的，我的是我的。王阁讲，甲我举刀来。是话就举刀来王的面前。王讲，将我的囡仔破做2边，一边予迄个，一边予即个。我的囡仔的老母为着疼家己的囝，心亲像火跌倒，就对王讲：我的主啊，将我的囡仔予迄个负责人，千万毋通甲伊杀死。另外，迄个负责人讲：甲伊破开，即个囡仔毋免予伊，嘛毋免予我。王就下令毋通杀，将我的囡仔予第一个负责人。因为伊才是囡仔的老母，全以色列人民听到王的判决，就拢敬畏伊，因为因看见伊判断的时有对上帝来的智慧。智慧的源头，所罗门王伫登基之初，向上帝祈求的，毋是财富甲权势，是智慧。这显示所罗门祈祷的动机纯正，以用上帝的旨意为重，毋是追求个人的利益。所罗门的谦卑甲渴求，互上帝喜悦，所以上帝毋简单赐予伊前所未有的智慧，也加添予伊财富甲尊荣。真正的智慧来自对上帝的敬畏，而毋是世俗的聪明才智，也是权谋策略。当咱祈祷的时，甲心思意念向上帝拍开，伊必然用伊的话语启示咱，互咱得到属天的智慧，引带咱行点正确的道路。所罗门上互人称道的智慧，体现伫伊审理2位负责人争夺婴仔的案件顶面。伊无凭外在证据草率判断，反倒是用深刻的洞察力，设计出一个七齿母爱的策略，对这分辨出真正的母亲。这段故事启示咱，智慧毋单单是理性甲财物的总和，搁较是关系内心对公义的追求，甲对人的怜悯。真正的智慧出自敬畏上帝，因为敬畏互人愿意遵行伊的法则，搁用公义甲诚实对待每一个人。伫当今亚洲的社会中，咱上款需要这种智慧。虽然亚洲大国经济发展迅速，但是要面临贫富差距大、环境污染、政局不稳、人权不彰等问题。这个问题毋单单需要科技甲政策的介入，搁较需要领袖因具备出伫敬畏上帝智慧甲公义的心，才会当找到长远公正的解决之道。伫商业领域顶面，企业家是毋是只有追求利益，也是愿意用善良甲社会责任为出发点，追求共益发展？伫教育体系中，教师是毋是简单传授财物，也是会当上时引带学生成做有道德、有判断力的人？伫家庭甲人际关系呢，咱是毋是用智慧彼此对待，也是陷入情绪化甲短视的反应？这问题拢呼唤咱重新用敬畏上帝的智慧做准则。所罗门的智慧提醒咱，无论身在什么种环境中，拢应当以敬畏上帝为人生的根基，互伊的真理成做咱决策的依据。当咱祈祷的时，毋单单是祈求个人的福祉，
搁较爱找求安怎成做别人的祝福，安尼的祈祷必蒙上帝垂听。当咱伫生活中面对挑战，愿意谦卑找求上帝的指引，伊必然赐下智慧，互咱会当行踮正直甲公义之中。智慧毋是出自人的聪明，是出自人对上帝的敬畏。当咱专心仰望上帝，伊必然带领咱行踮光明的道路，互咱伫个人、家庭、社会、国家，甚至规个亚洲的环境中，成做有智慧的见证者，活出真正蒙福的人生。默想，我是毋是明白真正的智慧源自敬畏上帝，而毋是出自人的聪明？是毋是相信上帝必然引带我行伫公义甲光明中，成做祝福人的器具？我是毋是明白真正的智慧源自敬畏上帝，而毋是出自人的聪明？是毋是相信上帝必然引带我行伫公义甲光明中，成做祝福人的器皿？咱来祈祷，亲爱的天父，求你赐我敬畏你的心，互我无倚靠家己的聪明，是常常追求你的旨意，互我得到属天智慧，会当行出听甲正直。奉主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